迄是头啊，拢讲笑话啦。啊，咱即摆讲较正经的啦，吼。台语有偌水，台语足古典的，吼。你也看，遮个，吼，迄若实体伫演讲的时，我着请大家读，吼，调经。哇，即摆宜兰人讲汤匙啊，做调经啊，调经。啊，这拢有典故，吼，吼，啊，时间关系哦。后摆有时间再讲读册，简单，哦，牵手，这晓无？剪柳啊，三支手的啦，剪柳啊，死行，叶啊，一领，吼，一领，这拢有出伫迄个三国演义无？吼，关公要离开左侧。伊无甲伊通报啊，迄着要去找老爸。啊尾啊，做错知影，伊着往去派丢了，送吼金袍一领，锦袍一领咯。伊则是安尼写哦，一领，吼，宽宽行吼，宽宽，吼，款款飞吼，这杜甫的诗哦，吼，款款飞吼，宽宽顺行。啊，有摘掉无摘掉，吼，吼，步数、河顶、食薰，这个大官大家，吼，这古早有一人号做阿夏，查甫，啊若查某做什么官，吼，的确无的确丢丢四手，吼，讲起来这拢有典故吼，吼，啊调羹。调过这迄个啥？迄个有一天，东明皇伫春天的时，大宴君臣哦，请这大官请食饭。啊，伊就讲啊，你遮的吼，恁遮咧写的迄文章诗词拢，叫做陈腔滥调。啊，今日来日啦，去叫李白甲我找来。啊，结果咧，伫个中安的迄款。林森北路6段无，酒家已经啉醉啊，尾啊可能遐太监用桶甲扛去宫内，啊，东明皇看伊安尼吼，伊就叫人赶去，吼做一寡汤，啊较咸的款啦，吼啊东明皇爱财哇吼，惜财爱财，啊伊就迄碗羹吼，伊哦，咱迄个。古典的迄个记载有哦，帝为之调羹，就是讲东明皇哦，用迄汤匙啊甲拿哈调羹，吼啊，即个调羹就是咱宜兰才有俩啦，其他所在拢叫做汤匙啊，现代语，独宜兰要保持着即个古早的吼。